好，请小子帮我们念这本书，谢谢。Su propio color， 自己的颜色。好。鹦鹉是绿色。嗯哼。小子是红色。嗯哼。大象是灰色，猪是粉红色，全部的动物都有颜色，都有他们自己的颜色，对不对？只有变色龙，他们会，如果他们在一个地方有绿色就会变绿色，有在黄色就是黄色，有在蓝色就是蓝色，有在紫色就是紫色。嗯哼。在柠檬上是黄色，在紫藤上是紫藤，紫藤上是紫色。嗯哼。然后在狮子上，这是老虎，是不是？老虎上是条纹，条纹。嗯哼。然后它这里还有一个 page， 它跳到叶子上，然后它就永远。它才永远就是那个颜色。他想说，我到叶子上，我就都会变成叶子的颜色，是不是？可是后来它变黄色。没想到叶子也变色了，是不是？嗯。嗯哼。后来变红色又掉下去。啊哈，变成红色还掉下去。后来变黑色。嗯哼。后来跟这个人，这个变色龙当朋友。他遇到另外一只变色龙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他们一起当朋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慢一点。所以这只变色龙往他走过去，这只往他走过来，最后他们走到一起，变成一样的颜色。嗯。然后呢，后来他们就决定一起在他们一起紫色，一起黄色，然后一起红色，还有白色的点点。嗯，一起到这个蘑菇上面就变成红色，有白色的斑点，对不对？对。他们变成好朋友了，对不对？嗯嗯，谢谢小子。好。